我是大象。苏格兰诗人彭斯说过，没有爱情的人生是什么？是没有黎明的长夜。那究竟什么是爱情？在历史的漫漫长河之中，中国人用自己的方式诠释着爱情，有一种独属于中国人的浪漫，它叫做张敞画眉。幼年的张敞和所有小孩一样，喜爱调皮捣蛋。这天，他不小心将石头划伤了邻家女孩的眉角，小女孩对下声抽泣，张敞在一旁不知所措的安慰。女孩不知道眉角上的伤口会变成无法消退的疤痕，伴随自己一生。张敞也没想到这个疤痕会成为他和女孩之间故事的开端。时间一晃，来到10余年后，当年的小女孩已经出落成亭亭玉立的少女，也到了适宜结婚嫁人的年纪。母亲把媒婆拉到女儿跟前，可当媒婆看到少女眉角的疤痕时，连忙摇头摆手，面露嫌弃之色。门外的动静将女孩从忧伤中拉回现实。她挤进人群，探出脑袋，看到了容声金兆尹、衣锦还乡的张敞，所有人都向张敞报以贺喜声。霎时间，她风光无限。可张敞的眼神却掠过旁人，径直望向了那个眉角有疤的姑娘，是她。两人四目相对，但很快女孩就跑开了。或许因为尘封于内心的幼年回忆被释放，又或许是对当年自己的嬉闹无度深感愧疚。没过几天，张敞就出现在了女孩家门口。这回他是来提亲的。张敞没有犹豫，他将东方同心锁作为定情信物，双手递到女孩面前，希望与眼前的心爱之人一生所爱，永结同心。女孩接过同心锁，两人就此缔结了一段金玉良缘。婚后，他不拘礼数，与夫人感情甚笃，百般呵护着她。其中夫妻俩每天会做的事便是张敞为夫人描眉。起初的时候手法并不娴熟，但这也成了两人之间的小趣事。为了给夫人画出完美的眉毛，张敞不仅不惧流言，勤加练习，还亲自制作画眉所需的色料。时间久了，他的画眉技艺愈发娴熟，画出的眉毛纤长妩媚，使得夫人柔美动人。长安城中也都在传张金照画的眉毛很漂亮。之后的每一天，张敞都早早起床，精心为夫人画好眉毛后再去上朝。朝廷每到议论大事时，张敞总能引经据典，处理事宜，大臣们对他自然是艳羡不已。再加上张敞屈身为夫人画眉一事，有被男尊女卑的世俗礼教，群臣便以有伤风化为由，拿这事参奏张敞。汉宣帝问张敞可有画眉一事，张敞答：画眉是我和夫人的约定，我守信，并且我听说闺房之内夫妇之间亲昵的事，有比画眉毛更过分的。汉宣帝爱惜张敞的才能，没有继续责怪他，而这一席话也让汉宣帝陷入沉思。与此同时，张金照所画之眉曲曲纤纤，不浓不淡，深受女子所爱，世人称其为张金照眉。而张敞为妻画眉之事也被传为佳话，城中百姓纷纷效仿，为心爱之人深情画眉。爱情是什么？看完这个小故事，大家心里有没有了一个答案？爱是赴汤蹈火，但也是不惧流言的为他做好每一件小事。与西方人的热烈直率不同，中国人含蓄且深情，这是独属于我们东方的浪漫。张敞画眉被后世传为中国古代4大浪漫情事之一，明明是一段值得传颂的佳话，却鲜有人知，知道的年轻人越来越少。这份独属于东方的浪漫也很难传承下去，总有人要肩负起传承的重任，花西子就是其一。现代人喜欢看短视频，他们就迎合大众习惯，做起了并非本行的动画片。我们刚一起看完的这个动画《花西子》，足足打磨了2年时间。做一个几分钟的动画，为什么需要2年时间？在制作之前，花西子团队几乎翻遍了所有相关史实古籍，但都没有关于张敞画眉详实的记载。他们就在尊重史籍史实的基础上进行了改编。不过一开始最难的还是动画整体风格的确定。张敞画眉既然被后世传为中国古代4大浪漫情事之一，那肯定得尽可能的传递东方浪漫4字。为此，团队先后尝试了水墨、颜彩画、工笔、剪纸动画、CG 动画等等风格。在无数次的推翻和重建后，最终被中国传统皮影戏生动灵活的艺术韵律所打动。皮影戏虽说是中国民间古老的传统艺术，但毕竟皮影人物的表情是确定的，无法细致地传递出人物的爱意、嫉妒、说服、动情。没了情绪，就等同于没有细节，观众无法与张敞为夫人画眉一事产生共情。于是，团队想到了手绘。和观看传统的皮影戏不同，我们能细细地从手绘人物中感受到张敞夫人细微的情绪变化。从自卑到渴望靠近张敞却又望而却步，再到犹豫后欣喜接受张敞的同心锁，最后坠入爱河。夫人的微表情和肢体语言将人物的情绪转变展现得淋漓尽致。除此之外，导演还选择了地狱模式来表现这部动画短片，全片几乎没有台词。一段没有台词的影片如何表达场景和人物情绪，这非常考验制作者的功力。
团队在音效上下了不少功夫，大到人物转场，小到枝桠落地、衣物摩擦、水滴掉落等等，短短几分钟的动画里都有交代，可见这支动画制作的用心程度。抛开精心的细节不谈，整部动画还有浓浓的花西子味。大家都知道，花西子的理念是东方彩妆，以花养妆。东方有了，花如何凸显呢？花西子很聪明，他们把花藏在绚烂华丽的背景里，融进人物角色的服装里，放在人物传递感情的眉笔上，花元素随处可见，游走和贯穿在每一帧的剧情里，却丝毫不让人觉得有半点突兀。他们给花瓣加手绘的这种风格取了个动人的名字——花影戏。为什么打造一个4分钟的动画需要2年时间？因为用心。这些年来，花西子一直将传承东方式浪漫视为己任。他们把口红外壳做成童心锁的样子，将张场画眉的爱情典故精雕于口红膏体之上。每年还会举办7夕画眉为心爱之人画眉的活动。2018年到现在，这一做就坚持了4年之久。4年不是终点，花西子希望将这份初心能够一直延续下去，坚持做到100年。也希望你们都能收获一份不争朝夕、细水长流的陪伴。邀请大家8月12号在电影院及花西子各渠道官号查看张场画眉花影戏。